一个我超级喜欢吃的小菜，就是黄金泡菜。就是每次去那种便当店还是小吃店，你只要少少的点一份，就是50块、30块，然后吃个2、3口就没了。所以我决定今天来自己做黄金泡菜，而且做法也是超级简单的。我们先准备一个大白菜，然后还有蒜头。我是用苹果醋，然后你也可以用普通的白醋也可以哦。然后，我想都没有想过，黄金泡菜里面的重点是要有豆腐乳，就是我这次去看食谱才发现，哦，原来黄金泡菜里面的味道有豆腐乳。那个黄色的金黄色的颜色是怎么来的呢？就是我们的胡萝卜，准备一个胡萝卜。所以大致上的食材就是要有一个大白菜，然后胡萝卜、豆腐乳、蒜头、白醋，还有盐巴、糖、香油，就这样。我们先来处理一下大白菜的部分。把它切成你要吃的大小，然后清水洗。像这个比较大瓣的，就把它剥小一点。你用剥的也可以。但重点就是菜一定要洗干净哦。洗好的那个大白菜，我们把它拧干，水分稍微拧一下，然后放在那个另外一个锅子里。然后我们加入盐巴、盐巴适量，然后把它拌一下。准备一个干净的塑胶袋，把它放进去。把刚刚洗净的大白菜，然后切碎之后，我们用盐巴腌之后，找一个那个大一点的塑胶袋，摇一下，摇一下。好，我们就连同空气放在旁边等待一下。等待的过程中，我们要来准备黄金酱料。黄金酱料很简单，只要全部食材丢一丢，然后搅拌机搅一搅就完成啦。把胡萝卜放进去，蒜头也放进去。我们酱料分2次打，因为太多了。然后还有苹果醋。适量的香油，好，我们可以试吃一下它的咸度，看一下是不是自己喜欢的味道，不够甜还是不够咸。都可以自己在斟酌加糖啊，还是加盐巴哦。加了苹果醋味道很香哎。准备一个超大的容器，因为我今天的泡菜量比较多，所以我准备一个超大的容器。我们先铺一层泡菜，然后再倒一点酱汁进去，一层泡菜一层汁。然后覆盖一下，噔噔噔，这样子一锅黄金泡菜都腌好啦，然后看起来它的量有在缩水，所以我想要把它换到小一点的锅子里面，然后冰在冰箱，这样比较不会占我冰箱的空间。你看一大颗大白菜，最后腌完也只剩下这样一小锅而已。
该是盖得起来吧。好，就这样。哦，刚刚好哎，是哦。这样我们的黄金泡菜就做好啦。还没做好，我要先冰在冰箱1天，然后明天再来吃吃看。拜拜，明天见。我的黄金泡菜冰在冰箱1天，已经可以打开看看味道怎么样，试一口给你们看看。跟外面卖的味道一样，酸酸甜甜的。很好吃。这个比例或者是配方都可以依个人口味去调整。如果你比较喜欢吃甜一点的，你就糖加多一点；如果你喜欢吃酸一点的，你可以再加一点柠檬汁，然后白醋多加一点，它就会比较酸。也可以加一点辣椒进去，会更好吃，会提味。加一点辣椒。中秋节快到了，可以准备来腌一颗黄金泡菜配烤肉吃哦，解腻又好吃。那感谢收看今天的记得要吃饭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